遭不住了，我快要被它抓报废了。这个心机就是不一样啊，爪子好挠人，而且它每次看到我就往我身上扑啊。这不，我刚刚把鸟房的门打开，它直接就扑过来了。还好我躲得比较快，不然我的脸的话又遭殃了。呀，这爪子抓的，感觉跟鹰爪一样，简直了！上去站着，我来给你喂饭的呀，哥。这两天都是把它放在鸟房的，因为我发现这家伙要学飞了，但是它又飞不好，而且它还离不开我们投喂，所以干脆就把它丢鸟房，先让它适应适应。像这种学飞的鸟，它飞出去只会往高处跑，不会降落，这一点就非常麻烦呀。而且出去以后，它还不会自己找吃的，我们要给它喂食的话，它又落不下来，就很尴尬了。当然，这一点如果是有鸟妈带着的话，就完全不存在啊，因为鸟妈会飞嘛。但是我不会飞呀，对我来说就真的很为难了，所以只能把它丢鸟房里来了。来，再吃一个。哪儿？哎，够了，2坨，差不多了。这么大了，应该可以洗澡了吧？走，我们去打水给它洗个澡看看。这2天的天气啊，也是越来越热了，多给小鸟洗洗澡，降降温。来，上来，走，带你玩一种新东西。洗澡，跳下去啊！嘿，你到底是不是只喜鹊哟？我大哥这么大的时候洗澡洗得飞起啊！你小子不洗吗？这么热的天气，不舒服吗？这水浇着，来，带你去凉快凉快。你看你热的都张着嘴巴了，洗。哎呦，我这细皮嫩肉的你都舍得抓，真是心大呀！给个面子，水都打好了，这么大了可以洗澡了，你都会飞了，你害怕什么嘞？别人这么大的时候早就会洗了，你看你，为什么你会无动于衷？快搞2下！这家伙该不会真的是智商有问题吧？这么大了他都不洗澡。来喝水，按照惯例，洗澡之前得先喝几口洗澡水，是不是没喝洗澡水的原因嘛？啊，再喝点。这浇着呀，身上都已经给它弄湿了，但是它好像还是没什么兴趣啊。那我以为它要扑腾2下哩，结果它又站上来了。算了，可能它不是很爱洗澡。那你们看。身上干了以后是这种形状的，跟个座山雕一样。哎呦，被他发现了。说不出我这个脚哪里好，但是他们就是喜欢呀。前脚刚踏进来就被他们包围了，这搞的我都有点不好意思。哟，看到没？我这鸭子够凶吧？狗它都要咬啊，根本不带怕的。你们看。简直了，真的是！现在每天又多了一个盼头啊！进门首先看看这个垃圾桶这儿有没有蛋，棉花糖生的，第3颗了，还是这么苗条。过来看看谁生的。哎呀，来福，这下你不能吃了哟，说不定咱这蛋可以孵出小鸭子的呀。上半年偷吃了我的白蛋就算了，这个我得先孵一孵哈，孵不出来再说，到时候再煮给你吃。再给大家看看我前段时间买的文鸟。一直以为它们都挺小的，没那么快生蛋。昨天我无意间打开这个小盒子，发现它们居然生蛋了，而且今天又多了1颗。昨天我看的时候是4颗，今天有5颗了。拿出来照照，这个按照常理来说，应该可以照一下了吧？具体什么时候生的我也不知道。呀，这好亮，4、5颗至少得生4、5天吧，应该是可以照了。这个也没有。这个也没有，嗨，好像是白高兴了一场呀。5颗蛋照完，1颗都没有，也不知道是不是孵化还没到时间，给它们放回去，让它们再孵几天。黑的这个是公的，后面配的，白色的原配的话，到家活了2天就挂了。所以我经常说嘞，我们家的公鸟真的命不长啊。
再看看我的珍珠，这个小珍珠也下蛋了哟，喂了好几个月，好小一颗，就跟那个十姐妹蛋是一模一样的。哎呀，不好意思，被我的指甲磕了一下，应该问题不大吧？这个蛋皮好薄呀。最后再来看看这两个，我让这个小黑鸟进去就是一个错误，搞得大黄现在已经彻底不亲人了，看到人就凶哦，而且它生了蛋以后也不吃了，在自己孵着，肚皮下面好像孵着蛋，上次的2颗被他们踢出来了，又重新生了一点在里面孵，看吧，都敢惹它了，凶得很。来，哎呦，你好重啊！这肚皮又有蛋了，这么大，我就说吧，感觉马上都要生了，这么大，硬硬的，在这儿堵着。要不是他精神状态没问题啊，我都怕他卡蛋了。出来就到处拆，自从生蛋以后，他变得特别贤惠，出来都不找我玩了，天天就想着要做窝。每次出来除了拆东西，其他的他都毫无兴趣。就一小会儿时间，背上已经插满了，不敢去取它的，我怕它咬我。现在变成母老虎了，特别凶。这里还有一个更凶的，我说看看他们到底孵了几颗蛋在里面，他不给我看，就手机挨到笼子他都要咬手机啊，暴躁的不得了。呀子他还在磨嘴，哎呦，我怀疑大黄之所以变这么凶，就是受了他的影响啊，还是忍不住出来了。你们看这，他也怀了一个，真的是感情好，生蛋一起生，孵蛋一起孵，然后吃东西各吃各的。给他配公的嘛，他们又要打，只能等着慢慢来了。去吧，照一下小伙子生的蛋，有3、4天了吧？这几天都没下了，就2个，拿出来给他看看有没有窝。这该不会又全是白蛋吧？照理说孵了3、4天了，应该可以看到一些血丝的呀，这么亮，感觉这次猛男没努力耶。上次差点被小伙子给玩死了，我给他救回来了嘛。难道说这放回去，他们俩又出现分歧了？难怪我说每次看这2个家伙都是各吃各的，人家正常的鸟哪里会这样嘛？都是你喂我，我喂你的，他们俩就感觉不认识一样，你吃你的，我吃我的，都没看到他们亲密过哟。你什么情况啊？就算不采，偶尔也采一采嘛，保证一下1个2个的呀。这今年生好几窝了，就上次有1颗受精的，他该不会是老了吧？不中用了。这家伙倒是没看出什么异样，放他出来吧，他就挺开心的。让他洗澡也不洗，就在这地上捡东西吃。然后再来检查一下小灰灰的蛋。前几天我们照的时候不是只有3颗受精的吗？有1颗好像是刚生的，这又孵了几天了，应该可以看一看了吧？这个冬天好像对他们没什么影响。我家这些鸟啊，冬天都在生。起来，你看看，它好像有人不痛，没感觉呀，只是假装自己很凶罢了，实则一点威力都没有。走走走走走，来我看看什么个情况了？又把木屑刨得光秃秃的，垫这么厚你都要给它刨开，垫着孵不香吗？很好很好，看起来4颗应该都是受精的。诶，哇，这个蛋被他们踢坏了，这得拿下去封一下呢。封了之后自己孵吧，目前看起来情况还很良好。这不搞一下，继续让他们孵下去的话，可能孵到后面会爆呀，感觉就差一点就要流出来了。先放旁边，剩下的这几颗随便照一照，发育的都挺不错的，给它还回去了。去。每次我来查窝，就把木屑给他们刨一刨，然后这2个家伙吧，等我走了，他又把木屑给刨开了，垫这么厚，他都非要刨到底来孵，痛！小灰就是这个样子，出来就使劲啄人，我感觉他有神经病一样。把它放回去了，他好像是来接班孵蛋的。小灰已经出去了，让它孵着吧，然后给这个蛋封一下。哎呦，差不多了。这个火离蛋还有很高哈，只是拍摄的角度问题，看起来好像都要烧到它了一样。看看，啊，封好了，拿到孵化机里去孵着。后面能不能顺利出壳，就要看这小伙子的造化了。咱们一起为他加油吧，么么哒！按照新历来算的话，这应该是新的一年第1次孵蛋哦。这边是5个悬孵蛋，一个粉丝送给我的，看起来更大颗哈。
然后旁边这4颗好像是牡丹蛋还是啥，也是粉丝寄过来的，咱也没敢问，只知道悄悄的收了，然后拿来孵着，已经全部都静置6个小时以上了。现在开始入孵，希望新的一年孵蛋有个新气象吧。这9颗怎么的，至少也得出8个嘛。哎呦，这颗都有点破了，先给它孵着，孵2天看看有没有血丝。现在放的是玄凤蛋。说到玄凤，好多人在问上次那个天选之子怎么样了。经过我百般呵护，差不多到20天左右的时候吧，这小伙子大道根基出现了问题，再也无法吸收灵气了。后面慢慢的灵根枯竭就挂了。哎呦，这个不小心用指甲磕了他一下，看起来好像没事了，蛋壳挺厚的。然后咱们再来看看昨天蜂蜡的这一颗，大家都说我要把它烫死，你们看这不活得好好的吗？看到没？里面小翅膀还在动，这血丝也很旺盛啊，但是也不能太过于大意，这玩意儿到最后出壳那几天才是最难的。这颗鸭蛋是4号捡的，今天刚好孵了2天半，要不咱们也照一照？应该也照不出来个啥，但是真的有点让人着急哦，特别想知道棉花糖生的蛋这次能不能孵出来呀？因为我看他和那个小公鸭经常踩背，很想知道结果。这一颗是昨天捡的，就没必要照了吧？才孵了1天都不到。但是不得不提的是，这个蛋是真的尖哈，难道说现在的蛋都有身材焦虑了？还是个瓜子脸。反正我觉得吧，棉花糖生的蛋确实是不好看啊，太长了。孵着孵着，大家帮我记个时间，今天7号，咱们孵到7天以后再来揭晓结果，就是到14号左右吧。辛苦了各位，我现在不能让这个鸟挨着我了，它好恐怖呀。前段时间它只是在我的手上蹭一蹭，这现在升级了，站我肩上直接就把屁股怼过来了，而且还是怼到我的脸上，我都不知道该用什么方式和它相处了。每次伸手想接它，它就这样，跟被遥控了一样。其他鸟都是用脚上手，这个特别有个性啊，它是用屁股的。说不理它吧，又不可能，这么亲人的一只鸟是吧？谁忍得住不摸摸它嘛？但是每次伸手过去摸它吧，它就把这个腚给甩过来了，然后就开始自我催眠啊。什么叫做小鸟依人？那这不就是吧？每次爬我手上，它就会变得特别乖。其实这家伙凶得不得了，家里其他鸟它都要打，而且看到我的手摸了其他的鸟吧，它还要追过来咬我的手，我都被它莫名其妙咬了好几口了。看它这个嘴，你们就知道了，这一口下去就是一个草莓印啊，占有欲太强了。哎呀，不小心摸到一下，又给它搞激动了。给你们看看，我伸手过去，它是怎么回应的，看到没？这家伙真的是太搞笑了，只要我把手往后面一放，它顺势就把尾巴甩过来了。就说如果没挨到的话，它还会使劲往后退，退来挨到我的手呀，然后就开始疯狂点头。反正这个视线它是不会离开手的，就这样随时跟着转。还有我发现它这个开关应该是在尾巴这儿，只要动它尾巴它就点头，看到了吧？你动一下它就点几下，动一下就点几下。这电池应该就上在尾巴这儿，不动就没事。现在手是没挨着的，注意看它这个动作。所以你们看，连鸟都这么大胆的在追求自己的幸福，你们还在犹豫什么嘞？就算最后不能在一起，至少曾经努力过嘛，是吧，小伙子？这狗啊，它就不能放，刚放出来就跑下去追别人的鸡去了，还好我把它喊回来了哟。啊，鸡入味的驱虫药，我养的鸡都被它搞了好几个，锤也锤过，锤不出来呀，性格就这样，所以最后没办法，就只能给它拴着了。还可以哈，这直接嚼着吃了。都说我没给来福驱过虫，这不就在驱吗？这下大家看到了，放心了吧？它身上没跳蚤，别看它身上很脏的样子，咱还经常给它洗澡嘞。只是这种小事没有拍视频给大家看而已。你看吧，多少人关心你嘞，还怕我虐待你，不给你驱虫，不给你洗澡。你小子乖一点嘛，总是对这个鸡有执念。在农村来说，这个狗是活不过2级的呀。所以与其说我是拴着它，不如说是我在变相的保护它嘞。不过它还是有优点的，知道自己出去遛自己，这就给我省了好多事儿啊。
哎呀，每次出来就发疯一样。裤子，天天放，天天精力都这么好，年轻是真的好呀。让我这样跑2圈得喘粗气了，反正屁事儿没有。这给我弄的裤子呀，哎，停，好了。大家不说我还没发现，这家伙真的好像一个电影里的那条狗哈，戴面具的那个，真的是越看越像啊。这怎么还装脸了嘞？你好，哦，不好意思，忘了你是狗，不会说话。哎呀，哎呀，我今天才换的裤子，你看，这给我踢的。来呗，你们3个大声密谋，不就是想咬我的脚吗？这摆在这儿了，还不好意思下嘴呀？哟，今天棉花糖要大胆一点啊！过来，我摸摸看，是不是有蛋了呀？上次看他们采贝，这一晃过去好几天了，一点消息都没有啊，空的，不应该呀。白蛋该生2颗的呀，怎么白蛋都没有啊？这采着玩的呀？啊？地上去躺着，搬不起来了，好像最近长胖了，以前蹭一下就起来了，现在怎么这么费劲嘞？你想咬我就大胆的过来，别在我旁边走来走去的，好吧？这无敌是真的越来越搞笑了，想咬人吧，他还要悄悄的来，明目张胆的不敢过来。来福，回来！坏了，这家伙上楼特别快，我都跑不过他，就几秒钟就上来了。说不出我这个脚哪里好，但是他们就是喜欢呀。前脚刚踏进来，就被他们包围了，这搞的我都有点不好意思。哟，看到没？我这牙子够凶吧？狗它都要咬啊，根本不带怕的。你们看，简直了，真的是。现在每天又多了一个盼头啊！进门首先看看这个垃圾桶这儿有没有蛋，棉花糖生的，第3颗了，还是这么苗条。过来看看谁生的。哎呀，来福，这下你不能吃了哟，说不定咱这蛋可以孵出小鸭子的呀。上半年偷吃了我的白蛋就算了，这个我得先孵一孵哈，孵不出来再说，到时候再煮给你吃。再给大家看看我前段时间买的文鸟，一直以为它们都挺小的，没那么快生蛋。昨天我无意间打开这个小盒子，发现它们居然生蛋了，而且今天又多了1颗。昨天我看的时候是4颗，今天有5颗了，拿出来照照。这个按照常理来说，应该可以照一下了吧？具体什么时候生的我也不知道。呀，这好亮，4、5颗至少得生4、5天吧，应该是可以照了。这个也没有，这个也没有。嗨，好像是白高兴了一场呀。5颗蛋照完，1颗都没有，也不知道是不是孵化还没到时间，给它们放回去，让它们再孵几天。黑的这个是公的，后面配的，白色的原配的话，到家活了2天就挂了。所以我经常说嘞，我们家的公鸟真的命不长啊。再看看我的珍珠，这个小珍珠也下蛋了哟，喂了好几个月，好小一颗，就跟那个十姐妹蛋是一模一样的。哎呀，不好意思，被我的指甲磕了一下，应该问题不大吧？这个蛋皮好薄呀。最后再来看看这2个，我让这个小黑鸟进去就是一个错误，搞得大黄现在已经彻底不亲人了，看到人就凶哦。而且它生了蛋以后也不吃了，在自己孵着，肚皮下面好像孵着蛋。上次的2颗被他们踢出来了，又重新生了一点在里面孵。看吧，都敢惹它了，凶得很。来，哎呦，你好重啊！这肚皮又有蛋了，这么大，我就说吧，感觉马上都要生了，这么大，硬硬的，
在这儿堵着。要不是他精神状态没问题啊，我都怕他卡蛋了。出来就到处拆。自从生蛋以后，他变得特别贤惠，出来都不找我玩了，天天就想着要做窝。每次出来除了拆东西，其他的他都毫无兴趣。就一小会儿时间，背上已经插满了，不敢去取他的，我怕他咬我。现在变成母老虎了，特别凶。这里还有一个更凶的，我说看看他们到底孵了几颗蛋在里面，他不给我看，就手机挨到笼子他都要咬手机啊，暴躁的不得了。呀子他还在磨嘴。哎呦，我怀疑大黄之所以变这么凶，就是受了他的影响啊，还是忍不住出来了。你们看这，他也怀了一个，真的是感情好，生蛋一起生，孵蛋一起孵，然后吃东西各吃各的。给他配公的嘛，他们又要打，只能等着慢慢来了。去吧。